好，各位同学，大致上的用媒材教你们怎么样上色的观念，跟各位同学说了。然后前几个单元的影片也跟各位同学说，怎么样去透过光影的变化、体感的架构、图学的呈现，透过这些比较稍微专业一点的专业知识的传授，我相信各位同学对于绘画开始产生的一些兴趣，也大概知道怎么样把你们之前透过便利贴所发掘出来的问题，跟你们如何去解决的这样子的一个方式，以图文并茂的呈现，去以纸色便利贴来把它画出来，就像是在画四格漫画一样的方式。同学们可以看一下影片哈，我们透过绿色的微观的想法，我们已经提出了一个针对前面宏观想法，我们想出了一个比较迫切需要解决的问题。好。各位同学应该到这个地步已经想出我们该如何解决这个问题，也有一个不错的概念在你们的脑海里了，很棒，一把写出来，很好。那到这个部分，微观想法结束了，我们就开始进行纸色便利贴的一个绘制草绘的一个过程。这边可能需要同学把刚刚老师所说的那些专业的知识跟那些简单的画法的过程操作，把它活用在这个纸色便利贴上。同学看投影片上，以扩散式的方式把你们解决问题的过程。把它以简单的图跟文把它呈现出来，呈现出来其实就是让人家看得懂就好了。那这样这个部分，纸色便利贴到这个阶段，大致上已经完成了你们的创意的一个让人看得懂的一个过程哦。所以各位同学，你们恭喜你们已经完成80%了。好，来看一下投影片这一张图啊。那你们呈现的图可以看一下投影片里面，其实课程上的学生其实也没有画得很漂亮啊。但是我不在意配不配亮的图。我只在意你们有没有在有效的空间里面跟架构里，把你们要表达的解决方式，以图跟文简易的文，有效的去把它呈现出来。而同学可以看一下，它针对浴室里面有很多不一样的，针对那个点有一个问题点，它针对问题点想出很多解决方式。这个问题点就是它如何的去防止浴室的插头可以不要插那边，然后会有水汽会破坏这个插头，或者是引发触电的这个危险的过程。他们因为这样去解决，如何去解决这样子的一个触发，会引发触电这个过程的一个解决方式，同学们就很可爱，画出一堆很可爱的东西，怎么解决，怎么样去让人看得懂你要表达什么？那各位同学就以这样的方式去揣测更多不一样的画法，例如说你解决方式虽然有一个，可是你呈现出来的过程跟让人家看得懂的那个图不一定只有一个，你可以以多样的方式来表达你该如何解决这一张，这个创意点。所以这样子的出现创意，就会有很棒的一个图跟文并茂出现的一个过程，而之后就可以透过我们的 A4 的大张的纸来把它用麦克笔或色铅笔把它实际的把它表现出来，那这样就是完整的一个创意的一个过程。